招呼，我是 Anson。我是默默。欢迎来到陌生夫妻的频道。那今天算是陌生爸妈日记的第一集，正式成为爸爸跟妈妈啦。那今天其实是默默刚生产完，大家可以去看生产的那一支影片。今天我们就稍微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住的核心房间，还有觉得有几个地方是值得大家如果来核心剖腹产室要注意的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开始咯。那你现在看到的这后方呢，就是核心的房间。那我们这一次的病房呢是6800块，有窗户。那他们的价目表我把它放在这边。不同的房型有不同的价格。那因为我个人是蛮喜欢有窗户啦，所以就是选择有一点自然光，就会比较舒服。那首先呢，我们会先看到头上的这个，有没有看到这个？避免人家就是直接开门的时候，旁边的人走过会看到，所以这里就会有一个这样子的屏风。对，你就可以把它这样子降下来，帅吧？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很蛮贴心的。然后它里面有一台戴森，然后呢，你入住这边呢，它就会给你两张这样子的一个门禁卡。另外呢，它这里还有一个，这样，这个是iPad， 那它这个是干嘛的呢？这个就是它会记录布布啊，它出生几颗，然后它就有随时都会更新，告诉你说它已经大小便。然后这里面还会有一些喂教的影片。然后另外啊，这个就是我们之前在待产包里面有跟各位提到，就是核心有跟贝青合作，然后会有基础的待产包，所以你来的时候呢，一些什么产乳垫什么，其实你可以就不用买太多。像这里面啊，它就会有透气产乳垫啊，然后这个很重要，小可爱的生理冲洗器。像默默剖腹产，它现在就比较没有办法起来去清洗，所以它就会在床上用这个小可爱帮它清洗下面这样。然后还有一些像干净棉啊，清净棉，然后还有家家，它也有附一个嘴嘴。那反正呢，它就有附很多贝青的相关的产品，所以基本上你真的是来生小孩，你真的是不太需要带太多的东西。那我觉得蛮酷的是，他们有自己的卫生纸，核心的卫生纸。再过来，我们就来看它的浴室。浴室的部分呢，其实就是蛮大的，我个人觉得就很像那种你在住酒店的时候的浴室。然后它会有毛巾，因为我早上出门太赶了。所以说行李要提早准备啊。它这里也有紧急求救钮啊，然后暖气，这是一定很重要的。这里人家常说呢，刚生完的妈妈呢是不能洗澡，其实她不是不能洗澡，是怕她丢瓜，因为她身体那时候是比较虚弱，比较容易感冒嘛。那之后妈妈可以洗澡的时候，就开暖气来洗，就比较不会有感冒的问题了。然后这里也很贴心的有一张椅子，这边就让妈妈可以坐着冲澡，爸爸帮她洗也可以。然后呢，他们的沐浴乳是，如果你有常看就是美剧啊、韩剧，他们就都有这一家品，都有这个品牌的赞助。虽然我不知道我有没有念错了，但是我知道这个牌子还蛮大的。这个呢是美国的一个品牌，但我不知道怎么念，你们知道怎么念吗？下面留言。然后它这里还有牙刷，厕所也是蛮齐全的，该有的都有。哦，它是吹风机，是这种吹风机啊。可能要请默默妈妈帮我们带我们的那个 Panasonic 的吹头发神器，因为那个吹得比较快。然后这里呢，就是一个琉璃台，它这里也有冰箱，那冰箱袋里面是空的。还有衣柜，这张里面还会有，就是爸爸晚上睡觉的枕头啊、棉被啊，还有保险箱都在这里面。然后另外啊，它的这个窗户啊，它是电动控制的，整个打开，然后看你要开到什么程度这样。另外呢，就是老公要睡哪里，老公就是睡这里，其实坐起来是蛮舒服的。然后呢，另外人家说核心啊，
他们有一个点餐服务，有牛肉面啊，还有像什么海鲜汤面、馄饨汤面、虾仁炒饭、樱花炒饭、豆豉炒饭这几个。听说吃过一次他们家的牛肉面或者是馄饨汤面以后，整个就会大众。因为啊，就连上个月刚生完 baby， 我的表姐在这里，她几乎也是全部都吃，她说真的很好吃。那究竟他们这个好不好吃，我会另外做一集跟各位分享。先让她睡一下，我们出去看瀑布，看看不看得到。我们走。那我们出来这边就是接待大厅，对。那这里呢，就是一些亲朋好友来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在这边，就是找，大家就可以来这边看看 baby 都放在这边。瀑布，如果你觉得看不够的话，记得去追踪我们的 IG， 好不好？无时无刻，接下来都会不断的发送瀑布的照片，还有小影片。那现在已经到了晚餐时间，那这次我们有订核心的餐，那核心的餐呢，大概我记得是啊，一天900，三餐一天900。那默默因为刚开完剖腹产，那他大概是等了几个小时吧，4个小时，他已经可以直接进食。那有些人会问说，为什么不默默剖腹产可以这么早就吃东西了？很简单，因为我们多花了20000块选择腹膜外手术。腹膜外剖腹手术，从膀胱旁的空间剥开完整膀胱及完整腹膜，切开子宫下段产出胎儿。好的，给大家看看他们这边的菜色。3、2、1，姐姐，哇，它这个很爽。这个是鲜虾肉丸，然后这个是蛋跟洋葱，然后这个是鱼，这是青菜，那这个是什么？哇，这是莲藕排骨汤，然后这是水果，看出来的水果。白饭，很香哎，难怪苏珊妈彼得爸、苏珊妈他们大推他们的早午晚餐啊、哦！我口水都在分泌了，我们到现在连早餐都还没吃，已经晚上5点了。好吧，那我们来吃吧。那我们接下来已经吃完晚餐了，默默就要开始就是喂母乳了嘛。那他现在要先，他从来没有挤过，所以他现在要先按摩，然后我们要想尽办法呢，母乳呢装到大概0.5的位置，0.5应该不会太难啦。20 minutes later， 我发现那个0.5真的会超级难，大概挤了20分过去，才只有这样，0.1啊，孕妈咪们的初乳真的不容易。这如果不小心，老公那压到喷出去，那真的会家庭革命。那我们就继续喽，我们等一下见。今天的第一天就差不多是这样。其实今天是蛮劳累的啦。来，我们早上七点多，他5点多就起来，因为肚子在痛。然后目前的布布呢，他就是刚出生，可能呼吸还不是很习惯，所以现在有就是插着那个氧气。让他习惯就是自然的呼吸，但是医生说没有大碍了，就是也没什么，就是让他习惯就可以了。好的，那我们第一天就先这样子咯，因为老实讲我们真的不知道每天会发生什么事，所以我们就第一胎嘛，所以就尽量拍跟大家分享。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呢，记得给我们一个赞，并且把这支影片分享给你正在怀孕或想要怀孕的朋友，亦或者是看这个影片有同感的朋友，就是尤其是妈妈们挤母乳真的是很辛苦。对，我相信大家有经过那一段时间，应该会很能明白。最后呢，记得要追踪我们的 Facebook 还有 IG， 最重要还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还有 Bilibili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